从做警察开始，能活下来是侥幸，活不下来，我也不意外。我不管他是好人还是坏人，在我眼里，他就只是个病人。江月楼做事，对也好，错也好，绝不后悔。 你是不是觉得你的所有决定都是对的？捣毁香港中转站，起码能毁掉几十条走私航线，减少数以万计的烟土流入。再过几分钟，锦城的天下就要易主了。你手上沾了多少人的血？你还有什么底线？是弱肉强食，适者生存。 生存可以苟且，也可以光明磊落。我一定会让锦城成为无烟的城市，哪怕付出我自己的生命，也在所不惜。人只有活着的时候，才是实实在在的。你要做的，就是开着一枪，让他生不如死的这一枪。 任何一个小朋友像可盈那样，遭此横祸。我觉得我们可以试着做做朋友。都一起经历了这么多，不是朋友还能是什么呢？此前你唯一当做朋友。 付出真心的，很可惜，是我，你的仇人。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。一块金石，从你踏上这条不归路开始，你的手上就沾满了鲜血和鸦片。不知我不会原谅你，世人都不会原谅你。被自己最信任的人伤害的感觉，一定比死还难受。这种痛。 我要让他也亲身体会一次。看来今天我俩得有一个死在这儿了。这么活着，对我来说，生不如死。喂，戴大龙，你每一步都在更靠近真相。我相信你只要坚持下去，胜利一定是你的。不是我，是我们。